中国最核心的利益，同时也是中美关系的风向标。有英国学者此前曾发出警告，台海地区已成为当今世界上最危险的火药桶。如果台海爆发冲突，极有可能就会演变成大国战争，将会是一场巨大灾难。但是两岸必须统一，也必然统一。大陆不可能因为战争就改变实现两岸统一的决心。如果美国知难而退，最好不过；但如果非要死扛到底，很多战略家都很担忧，战争可能将无法避免。很多学者都在呼吁中美保持克制。新加坡前外交部常任秘书考斯甘日前在接受美媒采访时表示，台湾是中国关系中最危险的引爆点，但中美之间不会引发全面冲突。据《环球时报》报道，考斯甘声称，核威慑将再次保持美国与中国之间的和平，中美两国都应该会尽最大努力去控制，确保不会发生意外。值得一提的是，考斯甘还给两岸统一定下了时间表。他当着美国记者的面说，到21世纪20年代后期，中国大陆就会收复台湾。考斯甘做出这种预测的依据是，按照解放军当前的作战能力，在极短时间内收复台湾不在话下，而中国拥有的强大核反击力量也将成为美军介入台海局势的最大阻碍。美国是当今世界上拥有核武器最多的国家之一，相比之下，中国所拥有的核武器可能不及美国的零头，但这并不会成为两岸统一的障碍。中美之间的胜负并不取决于双方核武器的数量，更何况种种迹象表明，中国似乎也在提高核威慑能力。面对美国的核讹诈，中国有这方面的决心和力量。日前，美国《华盛顿邮报》报道称，中国已经在甘肃玉门附近的沙漠地区建造了119个几乎一模一样的工地。美国加州一个核不扩散研究中心根据卫星图像所做出的判断，称这些工地与中国其他地方的导弹发射井非常相似，因此判断中国可能在建造100多个洲际弹道导弹发射井。该报道表示，如果这个消息属实，将代表中国核武库历史性的转变。环球时报主编胡锡进表示，中国当然需要不断强化核威慑力量，但具体怎么做，这个是中国作为核大国的主权权利。对于外媒的报道和猜测，中国官方没有义务进行回应解答，诚然中方对核武器保持神秘状态，让美国永远摸不到中国的核底牌，就是对美国核讹诈的最好反制方式。影响美国军事介入台海局势决定因素的，除了中国不断增强的核反击力量外，解放军还通过多年的努力建立了反介入区域拒止作战体系。可以这么说，在非核战争条件下，中国也完全有能力对任何试图阻碍中国实现两岸统一大业的国家形成足够的威慑力，有效遏制某些国家的战争野心。中国虽然不希望与美国发生大国冲突，如果美国执意挑衅，中国就绝不能任其胡作非为。尤其是到了中国大陆不得不动用非和平选项解决台湾问题时，解放军有能力在完成两岸统一大业的同时，也让试图插手的外国军队遭受毁灭性的打击。中国拥有多少核武器，部署了多少洲际导弹发射井，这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中国所拥有的核反击力量已足够对美国形成有效的核威慑，让美国政府在决定军事介入台海局势之前，必须先掂量掂量之后再做决定。至于中国大陆什么时候收复台湾，这本身就属于中国的内政，也用不着外国人瞎操心。最近，美国资金链断裂的消息引起了巨大的关注。根据报道显示，美国的资金链出现了整体断裂，在未来很长一段时间内，美国或许要陷入债务危机中，甚至就连美国财长都公开宣称，或许从今年的8月份开始，美国就要发生债务违约了。美国的债务危机对中国意味着什么呢？此前，美国一直对华为采取芯片制约，那么美国的资金断裂究竟是否能让华为大获全胜呢？新来的朋友可以长按点赞加关注，方便收看最新内容。创作不易，感谢支持。
现在可能应该很少有人不知道，高通企业听从美国的指挥，对中国的华为采取芯片制约。如今美国的这一项限制政策已经持续将近1年多了。曾经有人说过，如果美国真的要打击中国的话，根本不用采取战争的形式，把关注点放在一个小小的芯片上就足够了。然而如今1年都过去了，很明显华为没有被所谓的芯片打败。或许有的人会说，那是因为华为的体量比较大，当然这绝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但是更重要的是，面对美国的打压，我们中国的所有企业并没有因此而退缩和害怕，反而都将注意力放在了芯片的研发上，致力于突破关键的卡脖子技术。那么小小的一颗芯片真的有如此大的力量吗？答案当然是肯定的。在我们日常所接触到的许多电子产品中，都必须有芯片的存在。一个小小的芯片不仅仅牵动着一整个电子产品，而且还牵动着整个科技产业。明白芯片的重要性之后，更重要的是在相关的技术方面取得突破性进展。其实在高通没有对华为进行限制之前，华为就已经在悄悄地进行着相关的研发。只不过对于科学技术的研发来说，资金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国内市场中既有早些年投资几百亿的共享单车，也有各个公司争相占领的外卖市场，以及餐饮行业和电商行业。然而在科技研发方面，始终只有很少一部分企业在做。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资金。当然对于这些资本家们来说，钱或许不是问题，毕竟他们有的是钱，但他们在意的是投入的资金能不能很快得到回报。像之前提到的那些行业都能够在相对较短的时间内得到较多的回报，然而科技研发就不一样了。有关科学技术的研发不仅需要投入大量的资金，而且这些资金在很长一段时间内都不能够带来相应的回报。再加上科学技术的研发一般都是基于目前国内没有相关行业发展的前提下来进行的，因此这些资金或许都不一定能够有回报，很大程度上会像石沉大海一样，连听个响的机会都没有。除了资金之外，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人才。或许有一些企业家心中抱有对科研的热情，愿意在有极大风险的前提下投入大量资金，那么接下来他将会面对人才缺失的痛苦。这一点任正非之前也提到过，他曾说芯片的问题光砸钱是不行的，更重要的是砸数学家和物理学家。事实上偌大的中国从不缺少人才的，但是根据数据显示，清华北大等高等学府毕业的学生基本上的选择方向都是金融，而不是踏踏实实的搞科研。再加上还有一部分对科研有兴趣的学生都不会选择在国内搞科研，而是去往国外帮助国外发展技术，就是非常令人痛心疾首的。那么全中国的顶尖人才和企业家们全都这么想吗？当然不是，华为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例子。虽然很多人认为华为是卖手机的，但事实上华为的主要业务是通信技术的研发，手机只是华为企业中的一部分，甚至可以说是很小的一部分。因此在早些年，华为就已经开始研究芯片方面的技术，这要归功于华为的创始人任正非。这样一个爱国且有远见的企业家，对中国来说是一笔财富。现如今，中国的芯片技术已经取得了一定程度的进步，而高通那边在最近反而开始转变方向，取消对华为限制芯片供应的策略。美国债务危机应该是其中一个原因，还有一个原因或许是他们害怕了，因为他们的限制，1年的时间里，中国的芯片技术就取得了重大突破。很明显，未来中国在芯片技术方面取得重要成就是指日可待的。这一点，郑强教授就曾经提出过。郑强教授在一次演讲中提到，我们中国是一个非常奇特的民族，那些被国外限制的技术反而在国内都发展得特别好，比如之前的核相关技术，再比如最近的芯片技术。别人越是要限制我们越有更强大的力量去反抗。当然，国内远远不止华为一个企业为了应对芯片限制，华为提早发布了鸿蒙系统，而格力集团的董事长董明珠在鸿蒙系统发布出来的第一时间表明，格力要与华为达成深度合作，未来格力将会全面应用鸿蒙系统。
著名的爱国企业家玻璃大王曹德旺先生不仅投资近100亿建设福耀科技大学，并且也表明会支持华为的鸿蒙系统。除了他们之外，大家耳熟能详的阿里、百度、京东都采取了相应的措施。京东在鸿蒙系统测试阶段时就已经开始进行预约，并且京东集团的董事长刘强东还派出了10几位专家与华为共同研发搭载鸿蒙系统的京东 APP， 也算是帮助华为增加了一定的业务。阿里虽然没有直接与华为进行合作，但是也在芯片技术的研发方面取得了一定的进步。不久之前，归属阿里巴巴旗下的平头哥半导体公司发布了一条消息，称他们已经研发出一种新的技术，可以让安卓10系统移植到玄铁910芯片上。虽然截至目前为止，该技术还没有成功商用，但不得不承认的是，阿里巴巴作为国内的领头企业，也努力在芯片问题上取得突破。面对国外的打压，我们中国一贯的态度就是齐心协力，一致对外。曾经我们领会过落后就要挨打的滋味，近100年过去了，我们再也不会吃这方面的亏了。相信未来在科学家们的共同努力下，中国的科学技术会一步步取得重大进步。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不知道大家对此怎么看的呢？欢迎在下方留言评论，关注我，下期更精彩。报讲让天天说国际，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关于日本让奥运代表团吃福岛海鲜的事。前法国总统戴高乐曾这样评价日本：实际上，日本是一个狡诈的残忍民族，日本非常势利，其嗜血程度不亚于中世纪的吸血鬼德库拉。如果你被日本看到缺点，喉管就会被立即咬破，且毫无生还可能。戴高乐的话符不符合实际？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看法，在此不进行评价。但不管怎样，戴高乐是赫赫有名的法国总统，其针对日本的评价不会毫无根据。事实上，从日本坚持向大海排放核污水，面对福岛核泄漏没有多大作为，拒绝承认往日罪行可以看出，很多时候日本确实令世界，尤其是邻国感到不可理解。7月2号，亚洲又传来了3个消息，全部和日本有关。第一件事，韩国中央日报透露，东京奥运会和残奥会宣布了选手村餐厅。让韩国感到不可思议的是，供应菜单上居然出现了福岛海鲜。对此，韩国代表团表示拒绝食用，韩国将自备盒饭参加奥运会。东京奥组委拒绝公布食品的具体来源，释放的信号是为确保食物供应量，选手村开村之前才会公布。在这之前，日本还被爆出了东京饮用水致癌物超标的丑闻，但菅义伟从始至终都未就此事发声，日本一直都在沉默，而且还打算继续沉默下去饮用水的安全都得不到保障，现在又要给奥运代表团吃福岛海鲜。如果韩国媒体所言非虚，只能说日本确实做得太过分了。第二件事，福岛核电站有500多处隐患，菅义伟却不知该怎么办。7月1号，日本东京电力公司表示，对福岛第一核电站核查完后发现，在保存核废弃物的5338个集装箱内，居然有500多个存在安全隐患，其中有272个已经遭到腐蚀。让世界感到不可思议的是，捅出了这么大的篓子，日本的紧急反应居然是用纤维胶带强化修复。只能讲日本确实很日本，摆出的姿态仍然镇定自若，好像没什么大不了的，殊不知很可能造成巨大灾难啊！细节之处见真章。从日本的草率行为不难看出，福岛核电站出现核泄漏是有原因的。该消息在日本引起了轩然大波，不出意外的话，韩国很快就会找日本要一个满意交代。当然，日本这种掉以轻心的行为，最终必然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因为首当其冲的就是日本。第三件事，又一国宣布退出东京奥运会。德尔塔变异病毒正在全球蔓延，世界各国都拉响了警报。在这种情况下，要不要参加东京奥运会成了各国不得不考虑的问题。大多数国家都决定参加，但也有国家选择了退出，比如韩国的北边邻居以及萨摩亚。萨摩亚选择了简单且直率的表态，那就是退出东京奥运会。对此，不少日本网友表示理解，并认为萨摩亚此举是理所当然的选择。事实上，与坚持如期举办奥运会的菅义伟不同，大部分日本民众认为，与其强行逞能，不如延期或取消东京奥运会，否则日本很可能得不偿失，甚至是为此付出
出沉重代价。即便是日本天皇也表达了自己的担忧，谁也不知道东京奥运会是否会引起新一轮疫情。再过20多天，东京奥运会就要开始了。虽然拜登临时改变主意不去日本了，但美国第一夫人吉尔却会赶去凑热闹，还要与菅义伟举行会晤。随着日本丑闻被不断揭露，接下来退出东京奥运会的国家应该会越来越多。加上日本民众的质疑，东京奥运会很可能面临新的变数。值得一提的是虽然这东京奥运会还没开幕，但日本却已经是胜券在握。日本信誓旦旦地表示，此次东京奥运会，日本至少会拿下30枚金牌。实力怎么样，暂时还不知道，但这口气确实挺大的，可见日本确实不甘屈居于别国之下。日本大地震导致福岛核电站爆炸，核废料污染形成了大量核废水，然后日本又不顾世界反对，并打算把大海当成日本下水道，现在又让韩国抓住了不少把柄，只能讲日本确实很日本呀。且看日本怎么给世界一个交代吧。菅义伟可别再沉默了。不得不承认，这美日还真是难兄难弟，干的坏事都如出一辙。对美日民众而言，这何尝又不是一种悲剧？那本期的评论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内容的话，欢迎各位长按点赞、评论、转发，咱们下期再见。越来越多的中国疫苗正在漂洋过海，在世界各地拯救着人类的生命。为了对标中国的疫苗援助计划，美国拉开了疫苗外交的序幕。之前在特立尼达和多巴哥闹出了捐赠80瓶疫苗的笑话后，这次美国学乖了，学会紧盯中国的数字。据路透社7月3日报道称，中国驻萨尔瓦多大使馆日前宣布，向该国提供第5批约150万剂科兴疫苗。这本来是一件很平常的事情，中国不是第一次援助萨尔瓦多。150万剂疫苗的量对于中国来说也不是很大，但是外媒注意到，就在中国宣布捐赠后几个小时，美国驻萨尔瓦多大使馆也宣布提供疫苗捐赠，数量跟中国一样，150万剂莫德纳疫苗。这一次，美国人认为他们在中国面前没有太丢人，毕竟双方宣布了相同的捐赠规模，但是没想到还是丢人了。在获悉了捐赠信息后，萨尔瓦多总统纳伊布·布克勒随即在社交媒体平台上发出了感谢，却只对中国进行了感谢。总统布勒克转发了中国大使馆的声明，随后贴上中国和萨尔瓦多的国旗。路透社在第2天报道时提到，截至目前，总统布克勒还没有对美国的捐赠做出任何评价。这一幕大概会让美国感到很伤心，明明捐的跟中国一样多，为啥还是被忽视呢？理由不是明摆着呢吗？不见兔子不撒鹰。萨尔瓦多为何现在就要感谢美国？如果感谢完了，美国找各种借口拖欠着，那岂不是白白浪费感情？世界上很多国家其实心里都敞亮着呢，都知道美国是口惠而实不至，从来都不是真心援助自己国家，仅仅是为了跟中国抢风头。对于这一点，我们感同身受。美国承诺捐赠中国1亿美元，1分钱也没有兑现，而美国1个月前说很快就拿出来的7000万剂疫苗分配方案，到今天还没有见到影子。7月2日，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透露，截至目前，中国在自身疫苗供应紧张的情况下，尽己所能向国际社会提供了4.8亿余剂疫苗，是世界上对外提供疫苗最多的国家。中国疫苗的足迹遍布全球5大洲，这就是对美国吼得震天响的疫苗外交最大的嘲讽。中国疫苗已经是世界上大多数国家的希望。7月1日，菲蒙特使在接受采访时强烈批评西方国家霸占疫苗供应，并且指出，直到现在，西方都没有向非洲提供过1剂疫苗。这位特使还表示，非洲并不打算依赖捐赠，已经准备好资金采购，但需要生产商开放供应。
从白宫到G7峰会，拜登一路上都在大力推销自己的疫苗外交大战略，还得到了欧洲、日本等盟友的积极响应，随后就没有然后了。虽然美国第一批拿出了接近2000万剂疫苗，展示了自己作为超级大国的实力以及全球抗疫领导者的底气，但是跟中国4.8亿剂疫苗的供应量相比，这个数字真的摆不上台面。虽然我们都知道真相不能让美国尴尬，因为他们已经学会了在各种意义上的自欺欺人，从佛系抗疫到疫苗外交，从大基建到摸鱼式救援，美国政棍和媒体们已经将表演技能点满，却没有足够的治理能力。正所谓天道酬勤，中国脚踏实地地做着自己该做的事，而美国总想着一蹴而就，两者最后也必然是截然不同的结果，这大概就是天命吧。近期，澳大利亚政府忙着反华，然而善恶到头终有报。澳大利亚政府把精力放在反华上，却没料到新冠疫情卷土重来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种花家，我是观察员彤彤。据路透社最新报道，日前澳大利亚昆士兰州首府布里斯班进入为期3天的封锁状态，这是继悉尼、达尔文、珀斯之后，澳大利亚又一主要城市进入封锁状态。澳大利亚新冠疫情反弹趋势严重，另据新加坡海峡时报报道，目前已经有1200万澳大利亚人受到封锁状态的影响，约为澳大利亚总人口的1半。如果加上那些封锁措施比较宽松的州，则受影响的人口超过2000万，差不多是澳总人口的80%。澳媒表示，此次澳大利亚疫情复发的原因有以下几点：首先是新冠变异病毒德尔塔毒株从隔离的酒店中扩散开来；其次是澳大利亚国内通过航班进行出行的人散播了变异毒株；而最主要的原因呢，则是澳大利亚疫苗接种速度相当缓慢。据统计，澳大利亚完成新冠疫苗接种的人口不到总人口的5%，而这一比例在英国则为47%，在美国则为46%。要知道，即便英国接种疫苗人口已经占总人口的47%，也出现了疫情的复发，就更不要说接种占比远远小于英国的澳大利亚了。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评论称，新一轮封锁政策已经令澳大利亚民众相当不满，看着其他国家放开管制，只会令澳大利亚人对本国疫苗接种情况感到十分愤怒。不过，即便是在火烧眉毛的情况下，澳大利亚政府仍然漏洞百出。日前，澳大利亚副总理乔伊斯没按照规定戴口罩，结果在加油站被群众举报，当地警方到了现场直接傻眼，最后以乔伊斯交罚款了事。前不久，澳总理莫里森前往英国进行寻根之旅，不但不戴口罩，还出入酒吧等人员密集场所，受到了澳大利亚媒体的批评后，还在为自己辩解。澳大利亚出现如此情况，和他们把精力都放在反华上不无关系。近期，澳大利亚政府媒体的反华言论一波接着一波，甚至有官员还对中国内政指手画脚。另外，在跟随美国反华上，澳大利亚也是最积极的那一个。四方安全对话、7国集团峰会、联合军演等多项活动，澳大利亚都有参与，基本上和美国的出勤率一样高。试问，在这样的情况下，一个政府还有什么精力去防疫呢？印度、英国都是澳大利亚的前车之鉴。澳大利亚一个仰人鼻息的国家，反华也只能是随声附和而已，对中国根本构不成什么影响。莫里森喊反华喊了这么长时间，澳大利亚什么情况，中国什么情况，大家都是心明眼亮。奉劝澳大利亚政府还是先修炼一下内功，再去做别的事情吧。虽然本国居民祖先不少是来自英国的罪犯，但也不能对他们不管不顾啊，他们也是有人权的。黑海，美国人也不会为了小弟跟俄罗斯开战，最多只是加大所谓的制裁罢了。普京同时也表示，美国的制裁对于俄罗斯而言挺好，因为这让俄罗斯越来越强大。这2天，英国军舰被俄军机炸弹炸跑后，北约国家上演了一出葫芦娃救爷爷的感人剧情。据报道，日前荷兰国防部披露了一个消息，他们的护卫舰在英舰被炸的第2天